戀愛就像是生活中的一抹甜蜜，總能讓人在平凡的日子裏找到幸福的痕跡。然而，隨住關係的深入，那些曾經看似微不足道的小事，有時卻成了兩人之間難以跨越的鴻溝。如何在享受戀愛中的小幸福時，還能細心呵護對方的自尊，成了許多情侶共同面臨的難題。很多時候，我們總以為相愛就可以無所顧忌，但現實往往並非如此。小張和小麗是一對讓人羨慕的情侶，他們在一起已經3年了，感情一直都很好。但最近，小張發現小麗變得有點冷淡。原來，小麗在朋友聚會上，無意間聽到小張在炫耀他們的戀愛細節，雖然本意是想表達幸福，但言辭間卻透露出對小麗的一些小習慣的不以為意，這讓小麗覺得自己在小張心中並不是那麼完美，甚至開始懷疑這段感情的價值。戀愛中的小幸福，往往藏在日常的點滴之中，一句溫馨的話語，一個貼心的舉動，都能讓彼此的心更加靠近。但關鍵在於如何在傳遞這些幸福的同時，也能尊重對方的感受。要知道，每個人的心中都有一片柔軟的地方，裡面藏住他們的自尊和驕傲。首先，學會傾聽，是維護彼此自尊的第一步。很多時候，我們都在急於表達自己的感受，卻忘了停下來聽聽對方的聲音。當你覺得某件事很值得分享時，不妨先問問對方願不願意聽，或是是否對此感興趣。例如，你想分享你們的甜蜜旅行，但對方最近工作繁忙，心情低落，這時你的分享可能會變成一種無形的壓力。學會在適當的時候給予對方空間，也是愛的表現。其次，用正面的方式表達愛意。戀愛中的我們總希望對方能感受到自己的愛意，但有時表達方式卻成了問題的關鍵。例如，你想告訴對方他在你心中的重要性，卻用了一種貶低自己的方式來表達，這不但不能達到預期的效果，反而會讓對方覺得你在貶低自己，從而懷疑你們的感情。正確的做法應該是用正面的語言來表達，例如有你在身邊，我覺得很幸福。這樣的表達既能讓對方感受到你的愛意，又不會傷害彼此的自尊。再者，尊重對方的個人空間和隱私。戀愛並不意味住要完全融入對方的生活，每個人都有自己的小秘密和私人空間。當你發現對方在某些事情上有所保留時，不要急於追問，更不要因此而產生猜疑。試住站在對方的角度去理解，給予足夠的信任和空間。你會發現，這樣做不僅能維持彼此的自尊，也能讓關係更加穩固。最後，不要忘記，戀愛是一場漫長的旅程，而不是短跑。在這個過程中，我們會遇到各種各樣的挑戰和困難，但只要心中有愛，願意為對方着想，就沒有什麼過不去的坎。當你們因為某些小事發生爭執時，不妨先冷靜下來，想想對方的感受，用理解和包容去化解矛盾，而不是用爭吵和指責來傷害彼此。戀愛中的小幸福，就像是一朵朵綻放的花朵，需要我們用心去照顧。在享受這些幸福的同時，也要時時提醒自己，不要忘了尊重對方的自尊，這樣你們的愛情才能在歲月的長河中綻放出更璀璨的光芒。